咳起来了，是不是又发炎了呀？他是原来嘴里面烂了，一直流血。啊，前2天来给他打了针回去就开始吃了，但也不多，但也吃。这2天看他流鼻涕，就一直咳。刚刚来，听我话，就是现在还给他打着呢。别舔了，这大鼻涕流的。啊，看一眼正好。舔了。哎，舔了。受凉了。哦，受凉了。要黄鼻涕就不是受凉。还给他开了一个灯，取暖灯。开了一个。着凉了。这个诊所买的是上面直接写的是1克。对，那个2支。人的那个2支啊。嗯。可以，对。那这2天精神好多了。那你有还有补啊。然后把 VC 吃上，不是吃了B2吗？加个 VC。加个 VC。打了个花痰的。今天我们又发现狗狗它今天又开始又咳嗽又流鼻涕了，医生又给它加了这个咳嗽流鼻涕的这个药，它就不会一直咳了。然后我们回去还是说要继续给它打那个消炎的，又说我们原来是喂的它那个维生素 B2，医生说再给它喂那个维 C， 还给了一瓶这个药，是给它嘴里面挤的，治它那个口腔溃疡的。然后我们现在就带狗狗回去吧，回去再给它治疗，看看能不能有一些好转。